最近我和阿帅陪同袁老师参加了一场有趣的活动，这个活动呢叫做中国制造日，是由共青团中央团团组织的，每年的12月26日举行。第一届啊是在2016年，现在已经是第四届了。第一届中国制造日只是一个微博上的活动，团团发微博，若干个中国制造业的领军企业回复见自夸，再加上抽奖，热热闹闹的就刷到了上亿阅读量。从2017年的第二届开始，增加了网络直播，请主持人和各个企业的代表座谈，社会影响越来越大。对我来说啊，印象最深的是第二届，为什么呢？因为那次团团请我到北京去，我在前一天，也就是12月25日的晚上，到了团团的总部，问第二天要我干啥，结果他们的回答是当主持人。Excuse me？ 我倒是没问题啊。令我吃惊的是，你们居然如此淡定啊！头天晚上才告诉我，莫非这就是传说中的 hold 得住？无论如何，既来之则聊之，不就是跟各个领域的专家聊天吗？这个我自认还算擅长，对我来说也是一个学习的好机会，对许多领域获得了专业级的了解，这些知识也往往用到了我以后的节目中，构成了一个循环。第二届我对话的单位包括工信部赛迪研究院、航天科工集团、机械科学研究总院和南方电网，还第一次见到了我的朋友，著名的国际关系学者金灿荣教授。是的，我俩的第一面是在直播室里见的。金老师迟到了一会儿，虽迟但到，一坐下就拿起话筒，口若悬河的开始说，毫无违和感。等到这场结束，到外面休息的时候，我才来得及向他打招呼，于是立刻热烈握手，相见恨晚。感情啊，他前面压根不知道主持人是谁，就聊得这么开心。第三届，我对话的单位包括东风汽车、科大讯飞、中国石油、国投新疆罗布泊钾盐有限公司和中国移动，从中学到了很多知识，用在了2019年1月18日我在上海的科技园人年度盛典演讲当中。最近的第四届，我对话的单位包括中核集团、中广核集团、中国船舶集团和中国科学院声学研究所。在这里啊，就让大家介绍一下这次活动当中得到一些最有趣的信息。中核与中广核都是做原子能的，他们共同开发的华龙一号是中国第一个完全自主知识产权的核电堆型，在国际上处于先进水平。关于华龙一号，我们有单独的一期节目，所以啊，在这里就不多谈了。有趣的事情在于，中核做的不但有核裂变，还有核聚变。不久前，许多同学们问的环流器二号，就是由中核的西南研究院建造的，它跟中科院等离子所的 EAST 一样，都属于托卡马克核聚变装置。然后有一个真正惊人的消息，我在12月7日的观视频答案年终秀当中介绍过，国际热核聚变实验堆就是 ITER ITER， 它位于法国，由欧盟和中美俄日韩印七方共建。哎，看这个阵容就知道啊，它承载着地球村全村的希望。但由于中国之外其他方的拖沓，这个项目处于严重的延期状态。最近啊，节奏终于要改变了，伊特的总装任务承包给了中国，具体的说，承包给了中科院等离子体所、中核集团与法国法马通公司组成的联合体，主导是中国。哎，想想看啊，在法国土地上建设的项目，法国也一向是以核工业大国著称的，总装却交给了中国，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中国的技术实力得到了全村人的认可。现场的大国工匠魏小鹏指出，以前啊，他们的焊接技术就是跟法国学的，而现在呢，他们的技术碾压法国。真是太真实了。现场的中核集团首席专家张天觉说，他是1984年大学毕业的，在他上大学的时候就说核聚变需要50年。现在说的还是需要50年，但现在这个50年就比以前乐观的多了。中国的加入有望大
大大的推进核聚变的进程。啊，最后呢，让我替大家向袁老师问一个问题，那就是中国制造日为什么是在12月26日呢？因为这一天是中国人民的伟大领袖、民族英雄毛泽东主席的诞辰。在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后，虽然我们也有过不少失误，但总的趋势是奋发向上的。最重要的是，工业化一向都是毛泽东和他的战友们的核心目标，这个高屋建瓴的认识从未动摇过。他们的艰苦奋斗为中国的工业化奠定了基础，中国制造的成功故事正是对他们最好的纪念。